的早餐，风有点大，煎了个鸡蛋。这个是那个粉丝给我们送过来的早餐牛奶，哦，豆浆，黑豆浆很好喝，谢谢你们。这个是当地给我们送来的那个强身健体的、提高抵抗力的一个那个冲剂，中药的哦，中药，待会儿我们就喝了。然后也感谢大家的关心，我们现在很好，身体各方面也很好。然后保暖的话，我们现在有柴火，也不怕冷了，所以很感谢大家这段时间对我们的一个关心吧。因为我们发出来以后也感受到了大家真的是对我们真的很关心，所以我们也会保护好自己的。这后面它应该是不一样的，全部撕它进去分2次喝就行了。这个是我们南方的罗汉果，因为这边天气比较干燥，所以我们煮点罗汉果水。这个是我们广西特产啊，生津止渴。看一下罗汉果煮好了，它煮好了以后就类似于茶色一样的，给大家看看。这个口感它是甜甜的，很好喝。大家如果有机会去广西的话，不要错过这个我们当地的一个特产啊！这个真的很好喝，配上菊花就更好了。看一下，它就是这个颜色的，特别好喝，我很喜欢喝的。平时像我吃烧烤啊，上火了的时候都可以喝一下这个。看一下。这个牛哥还在这里搞他的手工品。在做你的手工品。拿我的筷子来做面。那风太大了，你看，桌子上那些全部都是沙。这个早上刚刚擦干净的，然后也都是沙。今天风沙特别厉害。今天是叫霜降。霜降。
今天是10月23号，然后这边有个蓝色大风预警啊。我们早晨的话，那个风还行，我们帐篷是可以挡住风的，但是我们帐篷挡不住那个沙子，所以我们就把帐篷收起来了，然后就改到里面，在里面吃饭之类的。我们现在就把我们那个座椅给翻起来，我这个是对象坐的一个座椅，然后把垫子被子往前放，后边的话就是我们俩的一个活动空间。不然的话，这沙子太多了，到哪里都是沙子。今天就简单点，吃个排骨是吧？对，就炖个汤就行了，别的也不用了。本来想炒个菜的，沙子太大了，没法炒啊，在外边。